该剧首映视剧列图人，由于超豪华的实力派阵容，之前就为波鲜活吸引了无数网友的关注。而开播后，却因槽点太多，一度登上热搜，甚至不少网友被气到弃剧。据悉，该剧主要讲述了一位高智商、高学历的化学工程师柳云恒，闯入制毒贩毒的金三角毒枭集团，然后凭借专业的化学知识和过人的胆识，成为缉毒第一线的功勋卧底的故事。本来该剧因是公安部首次向中国观众推荐的现实主义禁毒献礼大戏，以及超豪华的演员阵容，一直颇受网友期待。然而，希望有多大，失望就有多深。随着该剧即将进入高潮阶段，槽点也越来越明显。首先，网友纷纷质疑该剧的超豪华阵容是挂羊头卖狗肉。 在宣传时，该剧称演员阵容有吴秀波、徐峥、王劲松、侯勇等实力演技派加盟，所以不知情的观众也就冲着这些演员去追剧，却不想以上几位戏份都不多，其中吴秀波最惨，开剧没几分钟就死了，后面基本活在回忆里。而徐峥、王劲松等所谓 boss 级人物也是近几天才出现，而且只在重要场合露面，说白了就是友情客串。但该剧宣传时一直打的是读书天团、大咖云集等旗号，不免让观众有受骗上当之感。其次，剧情太过拖沓，前三十集一直处于抓到了犯人又跑了，没看好人又跑了。 没保护好人又被抓走了的状态，不仅警察一次一次的送人头，逻辑上也是各种不合理。比如，一群毒贩和警察在大街上当街火拼，完全不在意周围群众安全；还有人往警局寄毒品，寄了三次了，警局才想起来调查。另外，演员演技也不平衡，该剧男演员普遍演技在线，就算是反派也是各有各的特点，而女演员就持续掉队。其中女主江一男身为一名女警察，几乎每 集都哭，与其说是出门当卧底，那更是像在谈恋爱。不过要说本剧最大的 bug， 还得说男主李云鹏的侄女吕梦瑶，前阵子被梦瑶气到，一度还上了热搜，引起了全网讨伐。最令人无语的就是，当所有人都在机智斗毒枭的时候，吕梦瑶依然沉浸在爱河中，怎么也不相信自己爱的人是在一直利用她。 如果仅此而已，也就作罢。有剧透说，全剧最聪明的魏海张丹峰是，后来为了救他，还被活埋了。于是网友悲泣的纷纷表示要弃剧。虽然猎毒人有诸多槽点，但总的来说也不乏惊喜和笑点，至少于和魏老师的演技就一直在线。而赵毅这个角色也是很大的惊喜。除了部分剧情有趣，弹幕也为该剧贡献了不少笑点，比如在说到吕林飞化名孙宏宇做卧底时，满屏都在 刷孙红雷也是很搞笑了，还有徐峥饰演的大毒枭吴雄出场时，满屏都在刷药神，对比也是很鲜明了。说到最后，猎毒人惊喜和槽点同载，虽然没有我们期望的那么好，但是也是今年不错的国产剧了。最新的剧情已经到了白热化的阶段，人物关系也一一浮出水面，追剧的朋友还是且行且珍惜吧。